罗刹，如果从形象上啊，从外表看，表象去理解呢，罗刹讲罗刹的时候呢，女罗刹是漂亮的，然后呢，很厉害，诱惑男性，希望这些男性为她而死。表象上谈男罗刹，他的性情是凶烈，而且他的形象很丑恶的，然后为难人家，可能甚至也会吃掉你，杀害你。这一个部分是从表象上去谈。深意是什么呢？不要只是停留表象。如果今天你学婆罗门教的话，那当然你是停留在表象。但是你今天学佛教了，你知道有罗刹，但是你不需要去怕它，也不需要去迷信它，或崇拜它，或供奉它，不能够停留在这种表象。你应该去了解它的深意。原来他要谈的是罗刹性，人的罗刹的特性，人的罗刹的特性可能是怎么样的呢？可能就是会想去玩弄人们的感情，玩弄感情，或者是性情很凶恶，想要去杀害别人，这个是人的罗刹性，想去玩弄感情，想去为难杀害他人，这个就是人的罗刹性，这是他的深意的部分。那么同样的，我会比较不赞同站在工作性质去谈。我会尽量避开从工作性质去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不一定所有的娼妓都是在玩弄人的感情，可能他们是逼不得已，从小在成长环境里面呢，就不小心呢被逼迫去做这个工作，他可能也不晓得，所以我不会就是完全对号入座，所有的娼妓都是女罗刹，我不会这样子去讲他们，所以大家也要记得，我们现在在讲，虽然某些人他可能不是娼妓。但是呢，他专玩弄人的感情，这个人就是流露罗刹性。那么也不是所有的刽子手，那些在监狱里面执行惩罚的那些人都应该都是罗刹，不是，不能够这样子讲。这些在监狱里面执行这些惩罚的人，他可能是工作所需，所以不能够从工作性质上去讲说啊，这些人都是男罗刹。我们要讲说，不管他是不是这个工作的人。可是他流露出那种很恶劣、很凶恶的性情，然后呢，满脑子就想着怎样害人、怎样杀人的这个人呢，他的那个心里面的罗刹性很强很强，这个不从工作性质去谈，而是从他流露的那种性情上去看这个人是不是女罗刹或者是男罗刹，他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罗刹的那种性情。同样的，我们学佛人啊，我们也不要随便啊。当然，我们知道是这个人玩弄人家的感情，那个人呢，常常在这样害人啊、杀人啊，我们就不要在旁边去说人家的是非，说你看这个人那是像女罗刹，因为你读过这个内容嘛，你学过这个内容，这个人呢，某某人，哎呀，像女罗刹，哎，那个像某某 B 啊，像男罗刹，我们不要这样子去随便的去讲人家了啊。我们学佛的。就要知道说我们懂这些道理，但是我们知道说这个人可能有女罗刹的性情，或者是有男罗刹的性情，我们能够帮我们尽量帮他，怎么样改正过来。如果帮不到，我们默默的祝福他。这个是我们学佛人了解佛法过后呢，你在生活当中呢可以用，可以去好好的去用在怎么样去感化他人的部分，或者是去祝福他人。如果你感化不到他，帮不到他，但是你可以去祝福他。但千万不要呢，学什么呢？就拿来对号入座，然后讲这个人，你看这个就是女罗刹啊，这个就是男罗，不要这样子讲了，就不好。好，这个是关于人的罗刹性。